在河畔，这杯杨柳映三半，两步一看春晚，只等那良人归还。烟雨凭栏，十两米袖靠点墨青花，花落自呢喃，把酒柔如夜江晚。10月26日，张云雷在社交账号晒出视频。视频中，张云雷为来参加他演唱会的外地粉丝们做了简单的规划，从早起一直到参加他的演唱会，一天的时间都安排得满满当当，让外地粉丝们不仅能体验到张云雷的演唱会，还能体验到张云雷家乡的特色美食，不得不说非常的暖心。这两天我给你们已经规划好了啊，规划好了，早上起来呢，你们可以先吃一下早点，如果你们起得来的话啊，煎饼、嘎巴菜、果子、豆浆啊，吃完了之后呢，可以逛一逛古文化街呀，还有现在我海河啊，逛一逛海河，然后意式风情街呀都可以逛一逛，然后呢下午回酒店，你们就收拾得美美的，漂漂亮亮的，然后呢晚上来看我的演唱会。对于张云雷的推荐，有不少粉丝表示一定会去体验一下，即使这次演唱会没有抢到票，有时间的话也要去天津体验一下张云雷推荐的美食。同时在当天，张云雷也接受了天津卫视的专访，张云雷也讲述了为何演唱会第一站会选择天津，也想通过自己的歌曲让大家多多的了解自己的家乡。因为我是歌者启程，然后呢我是一个新的身份，是歌手开始了一个新的启程，然后呢我又是一个土生土长的天津娃娃，那既然启程的话，第一站肯定要从自己的家乡开始。在开办演唱会的同时还不忘推广自己的家乡，不得不说张云雷真是好样的。这次演唱会张云雷可以说下了不少的功夫，从歌曲创作到舞蹈排练，张云雷一直都在努力地做到最好。天津举办演唱会，不仅可以更好地在舞台上宣传自己的家乡，还有一种游子归来，向家乡回馈的意思。从小跟着师父郭德纲去北京学艺，一路走来很是艰辛，如今功成名就，属实是有资格的。煎饼果子，然后来点醋椒豆腐，哎呦喂，太棒了！牛肉烧饼，就是牛肉，只要你爸爸吃。还有两天，张云雷天津演唱会就要与大家见面，新的歌曲、新的舞蹈、新的服装，让我们一起期待张云雷演唱会会给大家带来怎样的惊喜，让我们拭目以待吧。